苏爸带着一家旅游，回家的时候竟然把小苏明落到了酒店。回去接的路上，老公小心前面的车。您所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。啥情况？出车祸了？年仅8岁的小苏明该怎样在这个陌生的城市自力更生？爸妈，我是你们充话费送的吗？怎么啦？妈，你和我爸再仔细想想，是不是有什么东西被落下了？没有啊，手机、钱包、钥匙什么的都带了。再说走之前我和你爸检查过，所有东西都带齐了。妈，你说咱们来的时候一共几个人？3个加一条狗。那现在车上几个人？1、2，两个人加狗。哎，怎么少一个？你这小兔崽子，什么时候从车上下去？妈，你说实话，二哈是不是地位比我高？嗨嗨，小孩子家话怎么那么多？老公，小心前面的车。您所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。啥情况？出车祸了？苏明小朋友的家长，没问题就请2位在保密协议上签一下字。接下来1个月的时间，只要苏明小朋友能在不知情的情况下，在这所陌生的城市自力更生，坚持到最后，就会有100万的奖金。我儿子的人身安全能保障吗？当然，你们可以将我们这个节目理解为真人秀直播，每个参与挑战的小朋友身边都会隐藏1名摄影师进行跟拍，观看直播就可以了解到你家孩子的行踪。一旦有任何意外发生，或者孩子无法独自生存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会第一时间出面终止挑战。挑战什么时候开始？已经开始了。有一个被父母骗来参加挑战的小朋友，可怜的孩子，摊上这么狠心的爹妈，才几岁啊就把孩子送来参加这种节目。话说这节目有没有小孩挑战成功？没有，前几期有个10岁的小男子汉，靠着要饭撑了15天，估计是这节目开播以来最长的时间记录了，也不知道这娃能坚持几天。我猜不超过3天，他一个娃能有什么生存能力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孤身走暗巷。滚！哎呦，请问你是不是脑子被驴踢了？我操，这年轻人满级小孩儿，这小嘴跟抹了蜜似的，说话真好听。对人都用请字，有点礼貌，但不多。坏呀，特好兄弟，来看对暗号失败案例。嗨嗨，小弟弟，你叫什么呀？我叫关你毛事，马路你家开的，我叫2声怎么了？小弟弟，你理解错了，姐姐是问你叫什么名字。小弟弟，你怎么不回答姐姐的问题？我妈不让我跟傻子说话，不然会被传染，也变成傻子。小哭，神特么，我妈不让跟傻子说话，666，没毛病，热脸贴人家冷屁股，这不是傻子是什么？纯纯的智商碾压，小姐姐输得一败涂地。反应这么快，能说会道，此子以后必从大器。检测到宿主当前正在进行真人秀直播，系统正在激活成功。姓名苏明，人气0.2万，技能暂无，抽奖功能1万人气值次，当前人气值不足，请宿主继续努力。系统，你知道我等了你8年吗？8年啊！伴随着系统告知，苏明知道是老爸给自己报名这档真人秀节目，不就是自力更生在陌生的城市存活1个月吗？这也叫事儿？拍就拍，躲什么？苏明需要大量的人气值来抽奖，小男子汉节目就是现成的渠道，于是他决定把挑战完成。小弟弟，你是不是饿了？你家大人呢？怎么把你一个人丢在这？唉，不说话也行。这样吧，你说一句姐姐我错了，再夸一句姐姐真漂亮，然后亲吻1口，我就带你去吃好吃的。眼红小子，可别不识好歹啊！让你亲就亲，过了这村兴许就没这店。现在不亲，等你到了想亲别人的年纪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心急。曾经也有这样一个机会摆在面前，我没把握住，长大后才知道，原来那是我的巅峰。流泪。小姐姐，她不亲我能替她亲吗？撅嘴。伤心边框，竟然逼迫小孩子做这种事，放开他，让我来。小弟弟，这个姐姐其实是想骗你的初吻，她是坏人，所以你愿意把这个机会让给叔叔吗？我妈除了不让我跟傻子说话以外，还告诉了我一句话。什么话？做人最重要的是诚实，尤其是小孩子，千万不能撒谎，说一些昧着良心的话，撒谎骗人，不然晚上会尿炕。哼，什么话？我难道不漂亮吗？阿姨，你还不如我妈1半个颜值好看。阿姨，老婆，咱儿子说的这绝对是实话，千真万确，我还没见过有哪个小姑娘能赶上你一星半点。苏妈脸上乐开了花。就非得让我亲你1口才行是吧？不如这样吧，我把亲你的这个名额留给我爸，他就喜欢你这种类型的。上次在街上遇到一个跟你差不多的，他还说家花天天看，腻了偶尔看看野花，换换口味也不错。捂嘴笑，这孩子也太孝顺了。
没白养，有这样一个凡事都想着自己的儿子，简直是当爹的福气。无脸，瞧瞧别人家的孩子，我儿子要是有他一半懂事，我就知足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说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？他妈妈在看直播。老婆，你听我说，这小兔崽子他诽谤我，诽谤我呀！对不起了，老爸，谁叫你先报名这个节目坑儿子的？阿姨再见。不许叫阿姨。仅8岁的小苏明被父母骗着参加真人秀直播，只要他在不知情的情况下，在这所陌生的城市自力更生，坚持1个月，就会有100万奖金。苏明来到了一处广场，随手从地上捡起一块砖头，吓得陆小苏顿时后退2步。你不是要打我吧，小弟弟？你把砖头放下，小年纪，暴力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苏明用看智障的眼神看了他一眼，苏明蹲下身，开始用手里的砖头在地上写画画。隐藏在暗处的摄影师找好角度，把这一幕直播了出去。挠头，谁看懂了？出来解释一下，这小伙子在干啥？这不是在写字吗？滑稽，谢谢你提醒，不过我还没下。这孩子不会是打算在这起头吧？就像我前2天遇到的一个要饭的，提前在地上写了一大串文字，父母双亡、身患绝症之类的，用来博取人的同情。我看也像，不得不说这孩子是真聪明，小年纪就懂这么多，这样做肯定比跪在那不说话要来的多。不知道诸位有没有发现，他好像很熟练的样子。摄影师假装路过，地上的内容呈现在直播间观众面前。只见地上写着不用说话，知道你姓啥，一次20，只收现金，不准不要钱。直播间传来一阵阵疑惑声。不一会，一群人就围了过来。这谁家小孩不写作业跑这来瞎胡闹？是啊，正常人谁信这个？小朋友，你说我姓什么？你姓李。天呐，你怎么知道？特异功能，想学吗？学费2000，包教包会。太贵，还是算了吧。成功赚到20块，一顿饭钱到手。我操，这也太牛了吧！震惊！小学生你竟然藏有特异功能知识，想不到有生之年我有幸见到这等能人。我只想知道这位小朋友是咋做到的。勾股定理知道吧？跟这个没关系。666这技能学会了拿来泡妞搭讪绝对是神技。狗屁特异功能，肯定是刚才那人掏钱时，钱包里的身份证被这小孩看到了，所以才知道他姓什么。又有人不信邪，站了出来。小娃娃，俺猜你肯定说不出俺姓什么。这个老头长得有点像动画片里的牛爷爷啊。你姓牛？亲娘哩，你咋知道俺姓牛？这样也能蒙到正确答案。都说了，我有特异功能，你们不信我也没办法。苏明已经赚到了40块钱，足够买2碗盖浇饭。当再有好奇心重的人上前想要尝试准确性时，他却表示今天到此为止，收摊了。好弟弟，能不能告诉姐姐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想学，想学就交学费，别人2000，你的话一半。嘿，我说你这小孩怎么回事？年纪轻轻，张口闭口就是钱，你掉钱眼儿里了？再说给你那么多，你花得完吗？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。再说了，吃饭的本事怎么能轻易外传？没听说有句话叫教会徒弟饿死师傅吗？算了，看你诚心想学的份上，学费就不收你了。但我还缺个晚上睡觉的地方，包在我身上。听好了，我只说一遍，这项技能的秘诀就是蒙。哈，不明白，百家姓知道1点吧？赵钱孙李周吴郑王，那么多姓，想到哪个说哪个，就跟你上学考试做选择题一样，不会的随便蒙一个就行了。那要是蒙错了怎么办？错了就不收钱呗，大不了换个没人认识的地方继续摆摊。好家伙，这样也可以！金鳄这你妈也太秀了，要是不说打死我也想不到。离谱，我一个成年人都想不出这种赚钱的法子。这是我见过最聪明的小学生，没有之一。我服了，请受在下一拜，磕头。得益于苏明的亮眼表现，小男子汉直播间的热度开始上升，观众也越来越多。系统抽奖一次。叮，您消耗了1万人气值进行抽奖，温馨提示：中奖概率并非100%，您有可能抽到空气，一切解释全归系统所有。恭喜您中奖了！奖品 LV 口技，这有什么用？技能 LV 口技可以模仿各种声音。苏明打算用赚来的钱去吃饭，刚准备走，一名男子急匆匆从他们身前走过，一个信封落地。苏明捡起来一看，眼睛顿时亮了，信封里面竟是5张100的票子，嘎嘎心。苏明拿着钱站在原地思考起来，这是小男子汉这档儿童真人秀搞的小动作，看看他是否会拾金不昧。真没公德心，这人怎么乱扔垃圾啊？垃圾桶就在旁边。算了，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。等会儿我帮他扔了吧。这不是人家没注意从身上掉下来的吗？你搞错了，这分明是人家不要，故意扔在这的。哈，谁吃饱了撑的扔钱啊？
这明明就是人家丢的。见他不信，苏明决定证明一下自己所言非虚。谁丢东西了？有没有人丢东西？别说，失主还真让他喊了出来。我有东西丢了。看，我就说是别人丢的吧。苏明看着失主，内心有些后悔喊那2声。没办法，他也只能问道：叔叔，你丢的是什么东西？钱，小朋友，莫非叔叔的钱被你捡到了？你丢的是钱呀？那太可惜了，我捡的是别人不要的垃圾，看样子不是你的。叔叔，你再好好找找吧。走，咱们去别的地方再找找垃圾的主人。笑哭，这孩子果然没让我失望。其实吧，我觉得这钱不还也对，凭本事捡的钱为什么要还？楼上的别胡说，人家小朋友捡的不是钱，是垃圾。不行了，兄弟们，笑得我肚子疼，这孩子太鸡贼了。男子从苏明面前路过，掉出一包装钱的信封，小苏明捡起钱包就拉着陆小苏跑。500块钱对苏明而言是一笔巨款，省着点花，最少可以撑过10天。但这并不是他不还钱的理由，苏明早就发现了。那名丢钱的男子跟一直躲躲藏藏偷拍自己的摄影师是一伙的，很显然这是节目组故意在试探自己。苏明来了个一不做二不休，光明正大把钱收入囊中，反正是送上门的钱，不要白不要。你这孩子，站住！不是你自己说做人要诚实吗？为什么捡了人家的钱不还，把钱给我？苏明很是无语，他知道现在有很多人在隔空看着自己，这种情况下不好解释。姐姐今天就给你上一课，记住，拾金不昧是咱们民族的传统美德。说完，抽出一张。不对劲儿啊，这些都是假钱。鄙视，节目组好狗，用假钱糊弄小孩。哈哈，我就知道没那么简单。大笑，是用假钱犯法，导演难道不知道吗？兄弟们，你们说要不要报警？报，必须报。那个110号码是多少来着？苏明瞪大双眼，他没想到节目组竟然这么阴，自己差点被坑。这要是花钱的时候被商家发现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难道你早就看出是这些是假钱了？这样说来，那人绝对是个骗子，想用假钱讹咱们。你其实早就看破了，对不对？没错，这都被你猜中了。误会小苏明了。作为补偿，陆小苏主动提出请吃饭，摄影师也跟着2人进入一家快餐店。虽然小苏明早就饿得前胸贴后背了，但他也不贪心。老板，1份特色鸡腿饭。老板，2份。陆小苏拿起筷子，正要大快朵颐，不安分的苏明这时候又开始整活了。姐姐，你吃鸡蛋吗？我不吃，你吃吧。好嘞。得到允许，苏明二话不说，把陆小苏碗里的蛋据为己有，一口塞进嘴里。你干嘛？不是你说的不吃吗？上学时候老师教过，浪费粮食可耻，所以我决定发挥一下助人为乐精神，帮你解决一下。这话说的陆小苏哑口无言，不过他很快就想到了办法惩治苏明，那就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于是陆小苏有学有样。弟弟，你吃不吃鸡腿啊？怎么，鸡腿你也不吃？你怎么什么都不吃啊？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好心帮你消灭了吧。不等大笨妞反应，他又顺势把陆小苏碗里的鸡腿夹了过来，一口咬下去。香，奇怪，我还是头一次见到吃饭不吃菜的人。要不你吃点桌上的蒜下饭吧？哎，对了，你看这蒜都有拌饭，我猜你还没有吧？我再给你一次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。就像这样，姐姐你今年一定能找到一个英俊潇洒，身高1.8米，8块腹肌，家财万贯，对你一心一意的男朋友。快说！古人云，食不言，寝不语，吃饭的时候少说话，不然对胃不好。笑哭太好笑了，我眼泪都出来了。蒜都有伴，你没有，这句话666，我现在就发给我单身的好姐妹看看。小姐姐也太可爱了，看得我忍不住想亲她一口。楼上的想皮吃呢。话说这小孩是不是有点早熟啊？怎么什么都懂？感觉比我懂得都多。不一会儿，苏明吃饱了，陆小苏也饱了，只不过是气饱的。姐姐，你什么时候带我去住的地方呀？你就不怕我把你给卖了？万一我是坏人咋办？你是不是坏人，我自然有办法分辨。什么办法？我妈教我的。她说，你人长得越漂亮，说的话越不能信，这样的才是坏人。而你一看就知道100%是好人。陆小苏越听这话越觉得不对味，这话像是在夸自己，可听着又很别扭。终于，他反应过来了，什么意思？难道我很丑吗？那我走。别，你不是想要一个英俊潇洒，身高1.8米，8块腹肌，家财万贯，对你一心一意的男朋友吗？你能给我介绍？不，你误会了。我其实想说，别看你长得丑，但你想得美啊。进来吧。眼瞅房门关闭，这下拐角处偷偷摸摸跟拍苏明的摄影师没了办法，这已经超出了他的拍摄范围。见状，一直在观看直播的苏爸苏妈不乐意了。还好直播间有好心观众分享出了陆小苏的抖音 ID， 这妞的直播尚未关闭，一瞬间观众们纷纷前往。舒服。
姐姐，你怎么还不走？我过来旅游，就开了这一间房，你让我往哪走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他的直播间里刚刚忽然涌进来好几万的观众，陆小苏便想着换套皮肤上线，留住人气，找准音乐。我上学时候要是有这种老师，还怕考不上大学。老师，你也不想失去这份工作吧？微笑，不想让你丈夫知道，就乖乖听话哦。我录屏了，相信你一定不想让你的学生看到这段视频吧？苏明躺在床上。是苏明先生吗？我是。这里是海关，我们在你的快递包裹中发现了违禁枪支，请您配合我们。听到这话，苏明不由一愣，陆小苏也关闭音乐，拿着用来直播的手机凑了过来。苏明怀疑自己听错了，你再说一遍，我犯什么事了？这里是海关，我们在你的快递包裹中发现了违禁枪支，请您配合我们。哪里？